原标题：女主播三十年人生传奇，三男主明日开始，爱情接力女主播三十年人生传奇，三男主明日开始，爱情接力，谁能想象五十年代女孩子的爱情疯狂程度，也不亚于今天热情奔放的姑娘们。一个五十年代的女大学生和她背后三个男人的爱情 style 将在电视剧《爱情的边疆》中详细说来。据悉，该剧将于5月8日起19点30登陆浙江卫视中国蓝剧场，不少观众纷纷表示要亲眼目睹一下奶奶辈的爱情究竟多疯狂，可谓是期待之极。而女人执着爱情的背后是三个默默支撑的男人，这一点也铺叙了女主角文艺秋樱桃是三十年的人生传奇。说起追求爱情，现在的女生们可以说完全把握了自主权，形势也更加开放大胆，不过总说真爱难寻的也大有人在，而爱情的边疆播出将实力扭转现代人的爱情观念，用超强的爱情精神信念为他们加油打 call。 三个男人爱情 style 各有千秋，爱情接力拼凑爱的信念，时间追溯到1958年，北广的播音系女大学生文艺秋在含蓄的年代不失疯狂的一把，不管是选择与苏联爱人异地一辈子，还是在中苏关系破裂的背景下冒死偷听国外广播，甚至是试图跨过国界去寻求团聚，都让人惊讶，爱情真有这么大魔性吗？想不到奶奶辈的人年轻时候也挺溜的吗？当然这也和文艺秋背后的三个男人密切相关。文艺秋的一生所爱，苏联播音员维卡蒂莫西氏，可谓是按下他心中爱情的痴狂按钮，而且用未见其人先爱其生来形容维卡的魅力最为贴切不过。维卡作为情话撩妹高手，可谓金句百出，我对你的爱灌满了黑龙江，我可爱的小绵羊，声音之隔不断的等苏到爆炸的情话，在他几句磁性的播音腔渲染下叫女生欲罢不能。他给文艺秋的爱可以说是始于英雄色彩，盛开于冲破社会传统婚姻的桎梏，并在中苏关系破裂而天各一方后，这种爱由思念升华成信念，从而变成了超长待机模式。而万生王雷是作为最强备胎，他对文艺秋的爱情更像是空气 style 很轻很透明，但从四周将文艺秋紧紧包围。在撩妹技能上，万生不输维卡，动辄用毛主席语录、居里夫人等名言撩妹，堪称高水平。在行动上，万生也是有两把刷子，即使是粮票短缺，也要饿着肚子为文艺秋换来维卡的录音带。此外，为文艺秋顶替偷听国外广播的罪名，心甘情愿陪文艺秋在东北边疆守候20年之久，都让人不禁问道：这样优秀的备胎，现在去哪里找？同样，文艺秋后来的丈夫宋少山、李乃文氏也给予了他无限的包容，他爱情更像是波涛汹涌大海中灯火明亮的港湾，为文艺秋心中对爱的信念补充能量。宋少山不仅对他与维卡的孩子视如己出，更从生活细微之处给文艺秋无微不至的关怀，可以说是大海 style 的爱。中苏关系解冻后，他主动接维卡到家里与他团聚，甚至与文艺秋一同到医院照顾生病的维卡，超乎了常人对爱情的理解，十分感人。可以说三个男主的爱是一场接力赛，书写了文艺秋三十年的人生传奇，也让观众深刻感受到人性至纯的光辉所在。据悉，电视剧《爱情的边疆》将于5月8日19点30分在浙江卫视中国蓝剧场播出，敬请期待。